还记得吗？我们在之前的课程中学到了金属与非金属元素会因为电子的转移产生阴阳离子，这种由阴阳离子之间的吸引力而形成的化学键就称为离子键。今天要介绍的主题则是由非金属元素之间结合而形成键结的共价键。生活上有很多常见的物质都是由共价键所组成的，例如我们平常喝的水，从嘴巴呼气而产生的二氧化碳，在地球环境中占比例最大的气体氮气，这些都是由共价键所组成的。但是问题来了，非金属元素的特性是容易获得电子，如果是两个容易获得电子的非金属元素遇在一起，他们都想要电子，难道不会打起来吗？或是有什么方式可以让他们和平共处，使他们最后都能符合八隅提法则呢？当两个非金属原子相互键结时，会以共用价电子的方式来符合八隅提法则。此时，共用的价电子与两端的原子核会产生吸引力，形成原子之间的稳定力量。由于这股力量是共用价电子而生，因此称为共价键。而由特定种类与数目的原子以共价键相互结合而成的基本单元称为分子。我们以氢分子 H2 的组成为例，两个氢原子都属于非金属元素，也都各有一个价电子。为了满足八隅提法则，两个氢原子需要与对方共用价电子，才能与氦原子有相同的电子排列方式。我们再以氯化氢分子 HCl 的组成为例，氯原子和氢原子各提供一个价电子给彼此共用，使氢原子和氯原子符合八隅提法则。氢原子与氯原子共用的价电子称为共用电子对，氯原子周围的其他三对电子则称为孤电子对。孤电子对是指不与其他原子共用的成对价电子。在分子的路易斯结构式中，我们习惯以短线表示共用电子对，就可以和孤电子对做出区别，提高便利性。像氯化氢分子这样，两原子之间有一对共用电子对，我们称为单键。但有时两个原子之间必须共用两对或三对电子，才能使所有的原子都符合八隅提法则。举例来说，在二氧化碳分子 CO2 中，如果氧原子与碳原子只共用一对电子，会发现两者都无法符合八隅提法则。因此，碳原子与两个氧原子之间都必须共用两对电子，才能使碳与氧原子都能符合八隅提法则。共用电子对有两对的情况下，我们称为双键。而同样的，如果共用两对电子还不能符合八隅提法则时，就需要共用三对电子。以氮分子 N2 为例，可以发现即使共用了两对电子，两个氮原子仍然不符合八隅提法则。在氮分子 N2 中，氮分子的两个氮原子都必须互相共用三对电子，才能使两个氮原子都能符合八隅提法则。共用电子对有三对的情况下称为三键。刚刚我们有提到，分子是由特定种类与数目的原子组合而成，同时分子也是具有分子物质特性的最小单元。举例来说，水分子是由两个氢原子和一个氧原子所组成，才能呈现出水的特性。如果少了一个氢原子或是氧原子，就无法呈现出水的特性了。那么，分子物质会具有怎么样的性质呢？分子的性质是由组成原子的种类、个数与排列方式所决定。在自然界中，有以分子形式存在的元素物质，例如氧 O2
氢 H2 等等，也有以两种或是两种以上的原子组成的分子化合物，如水 H2O、 二氧化碳 CO2 等等。分子物质在自然界呈现非常多种类的样貌，这与分子内原子的键结方式、分子形状及分子间的作用力相关。这些性质的不同会使得分子物质的熔点、沸点等物理性质产生变化。一般来说，与离子化合物相比，分子物质的熔点、沸点较低，在固态与熔融态时都不导电，只有少数为电解质，在溶于水后具有导电性，如氯化氢 HCl。 另外，这个表格为常见分子物质的物理性质整理，大家可以发现，在常温常压下，分子物质的相态非常多元，固态、液态、气态都有。来复习一下我们今天学到的东西吧。首先，非金属原子之间会发生价电子的共用，而共用电子对与共价键两端的原子核产生吸引力，因而形成由共价键组成的分子物质。依照两个原子之间共用电子对的数目，分为单键、双键、三键等键结方式。再来，分子是能够表现分子物质特性的最小单元。分子物质的性质与分子内原子的键结方式、分子形状及分子间的作用力相关，会影响它的熔点、沸点等物理性质。在一般情况下，分子化合物的熔点、沸点比离子化合物低，而且少部分分子化合物只有在溶于水中时才具有导电性。你以为非金属原子之间的爱恨纠葛这样就结束了吗？不，非金属原子之间除了可以形成分子物质外，还可以形成共价网状固体。在下次的课程中，我们会说明共价网状固体的形成方式与性质。最后是想一想时间，在今天的课程中，我们学到了共价键的键结可以分为单键、双键、三键三种键结方式。那如果现在有两个相同的原子，它们分别在共用一对、二对或是三对电子时，所生成的化学键会有怎么样的性质差异呢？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你的想法哦。